哎呀，哎呀！吉林的父老乡亲，大家新春快乐！这一年不见，我开了家饭店，可以这么说，人脉已经遍布吉林这片，我的地位谁都无法改变。现在我媳妇儿看我哈，就好比当初热恋，那两眼歘歘一顿给我放电。啥时候来的媳妇儿？妈呀，哎呀，这给我电的，哎呀哎呀，腿麻了，哎呀哎呀，哎呀，腿麻了，电的我心慌慌，好怕怕。你站起来，又在这吹你那点人脉呢，是不？让你买对联，你买了吗？那还用买吗？就我这人脉，我一个电话，他必须一路小跑给我贴好。在哪儿呢？这不在这儿呢吗？这不，你看过来，你看呀，贴的，贴上了，喜庆不？呀，挺喜庆。玉兔迎春，金猴送喜，三羊开泰，龙马精神，虎年大吉。你是真虎啊！今年蛇年啊，这12生肖都快凑齐了，蛇呢？可能是我哥们儿着急贴错了吧？要不这样，媳妇儿，你看，你要不把我腿打折吧？来，你过来来。不是，你就贴个对联儿，你还得找人，你咋回事啊？咋想的啊？媳妇儿啊，我不是想利用我的人脉，让你对我更加崇拜，慢慢产生依赖。哎呀，这脚踢的全是爱。哎呀，这钱，瞅你我就不烦别人。你说说他啊，上次我爸搬家，那搬家公司我都找好了，哎，他不用，他非得展示他的人脉。一个电话叫了一帮人进屋，二话不说搬柜子就走啊！是，就我这帮哥们儿吧，不管喝多少酒，但干活利索。那是真利索呀！我妈在柜子里擦灰呢，把我妈一起搬走了。哎呀妈，我们找我妈一宿啊，给我爸急完了都。那可不，我老丈人那天崩溃了，一晚上喝了1斤白酒，睡觉都说梦话了。说啥了？拉倒吧，别找了。我一个人挺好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就气我吧，你把我气跑了，我看你找谁好使。我找你爸呀。还找人是吧？你爸还算人呐？你说啥呢？啊，不是，我是说那意思啊，就你爸根本就算不上我的人脉。行，就你爱找人这个毛病，早晚有人治你。你治我干嘛呀，媳妇儿？这是我的优点呐。你看，哎。来这边啊！站住！走！这包是我的。哎呀，哥呀，哥，我今天是找你来办事儿的，不是给你这洗浴搁这做宣传的。哎呀，没忘，这不到这儿了吗？是这家店不？对，什么情况？吉祥饭店这个老板，他跟我是好朋友，然后呢，他有个毛病，一整办啥事儿呢，总好找人搭人脉、搭人情。我合计，请你出山治治他。他现在这个状态，那就是当年的我。是哥，我听说啊，当年你的人脉这辈子都用不完，是欠下的人情，下辈子都还不上。哥，相亲我都找人替我去，那后来呢？人家俩过得挺好。后来我还找人去给送了个祝福。哥呀，你别提你那伤心事儿了。今天老弟的事儿，千万给办了啊！你放心，这我都是从这个过程走出来的，按计划行事，进门。哎呀，来，菜来了啊！哎，来，哟，慢慢吃啊！这是赠的啊，后边还有啊。好嘞，那个欧阳啊，哎，你说是要找我办个什么事儿来着？我咋？啊，对，哥呀，我媳妇儿，这不昨天刚生吗？我合计呢，托你找关系，找一下金牌月嫂王姐。啊，这个事儿哈。对，我初步给你打听一下。这这个王姐呢，对外的市场价呢是1个月1万。你的预算是多少呢？8000一里呗，精确点呢？1200。那你这不是找月嫂啊？你是想给的越少越好啊？对，少花点。
你这样啊，我给你出个招，你也别找月嫂了，你去找月老。我找月老干啥呀？你让月老啊重新给你牵个线儿，你找个带孩子的，这孩子20多，到这直接给你养老，行不行？干啥呀，哥？你净搁这跟我搁这闹呢吗？我闹你闹啊！人家要1万，你给1200啊？你这个事儿最少你得给人8000。 8000，也行。那哥呀，这事儿你就帮我办了呗。我办不了，只是给你个参考。你办不了，你给我啥参考啊？搁这儿啊？哎，欧阳啊，哎，哥，你刚才说那个金牌月嫂王姐，她老公是不是批发市场卖对联那个叫陈文武人家叫陈斌，文武斌。啊？那没错啊，对上了啊。啊，这事儿我能办呐。你能办呐，哥？你等一下啊，我打个电话啊。哎，王姐，是我，对，那个吉祥饭店老板人脉松，我哥们儿不找你了吗？想找你当月嫂。你这样啊，你别1万，你给我面子8000，行啊？哎呦，好嘞，行，来哥们儿接电话。王姐，谢谢啊姐。哥，老好使了，贼有排面，谢谢哥。哎呀，兄弟啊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以后啊，办不了事儿的人，别乱请吃饭啊。站着。行啊，老弟啊，啊，这事儿不太讲究啊。我说办不了的事儿，你一个电话就给办了，那我就有这人脉呀。那你是针对我来的呀？啊，你啥意思啊？你不行啊。哎呀，这么多年还没有人说我不行呢。那你是没碰着我，你要是碰着我，你早都不行了。欧阳，你过来。哎，今天必须我给你办一件事。行，有啥事说，哥现场就办。嘿，要不然出去屋了。哥，那个还有个事儿，说这孩子啊，他刚生完，我合计呢找哥请高人给孩子起个名儿，找高人起个名儿啊。你哥1.7米不够高呗？啊，够高，哥。起名儿还用找人吗？你哥我就能给你起啊。你姓欧啊，你儿子是不是也得姓欧？废话那个呢？你儿子是男孩儿是吧？欧，哎呀，别欧了，欧阳都冒汗了。叫欧叶。啥你这啥玩意儿？名啊？这是啊？不行，哦 no，闹呢。叫 OK。我想把你 KO 了，你信不？哥们儿，你过来，来，哥，你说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起名啊，都得什么呢？父亲的姓氏加上母亲的姓氏，后边加个字儿，对这才完美，对，懂吗你呀？哎呀，你姓欧，啊你媳妇姓啥？也姓欧。哦，哦，哦，尬着了吧？哎，有了 ！Oh my god，啥一边儿？这名行。好啊，欧阳啊，这名儿起的，我的天哪，大气呀！啊，这名儿行吗，哥？这名儿太好了，你马上回去给孩子上户口，就叫 Oh my God 哦，老弟，服了啊，哥服了，哥服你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哥，你服就行，就是想对付你啊，看你人脉能不能比我厉害啊？行了，你服了就吃饭吧，你看吃饭啊！哎呀太厉害了！ ，Oh my god，My god，不是， Oh my god，哥呀，你这也不是治他呀，你这是惯他呢。要想他灭亡，必须让他先疯狂，这叫捧杀疗法，先捧再杀。他都进屋了，你还咋杀他呀？哎呀，一句话他就得出来。不能。欧阳啊，这事儿我办不了啊。让我试试。啥事儿办不了啊？欧阳，你跟我说，跟他说啥呀？你说，跟哥说。那个什么，这不孩子在那个医院不刚生完吗？啊过2天出院呢，我就想找一个有牌面的车，把我跟我媳妇儿跟孩子拉回家去。要排面是吧？，对对对，用飞机，那不行，哪有地方停啊？动车呢？那我还得给他铺条大轨道啊。啊，飞机不行，动车也不行。飞机动车呢？飞机动车用你呀，3轮的我家全是啊。跟你闹玩呢，你看你还急眼了，就搁这人脉一个电话，你车开了，你看看够不够排面就完了。你等会儿，欧阳，哎呀，什么玩意儿？哎呦我天哪，
2台红旗，随便挑，随便开。 2台红旗，红旗车呀，它属实有排面。这样啊，那个车的事儿他办了，我给你办点别的事儿。你想想啊，你亲朋好友过来看孩子，是不是得有地方住啊？酒店我给你安排。行啊，哥。一个电话来，人脉，我让你看看我人脉。喂，哎，大婶啊，文梅吗？我你老叔文松，你现在是不是在那个净月酒店当领班呢？我过2天啊去一帮朋友，这个事儿给我安排明白了。下个月我用我的人脉，我让你当经理，啊？行。喂，外甥啊，你是不是在那个净月酒店当经理呢？你手底下有个领班，是不是叫文梅？这小子不行啊，这小子有反骨，他好像要篡权，你现在就把他开除。好了，大婶啊，挂了吧，你保重。吓唬我呢吧？啊，我看看来，我看看来，干啥？这扯没用的，这叫吓唬谁呢？这样，欧阳啊，你亲朋好友来了以后，你还得要排面，是不是得有一个明星大腕给你撑撑场面，给你送一段祝福？哥，我最喜欢咱吉林那个李玉刚。你说巧不巧？他经常来我这吃饭，他哪回来呀？我从吧台都飞出来给他夹菜，是吗？哥们儿，哥啊，给他打个电话呗。哎呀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你看，过去了啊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，请核对后再拨。我核对一下啊，等我核对一下是空号这个，这还有。喂，玉刚啊，呀，树玲，咋了？有这么个事儿，我一个兄弟啊，家孩子办满月，就特别喜欢你呀，就想让你回来给撑个场面。你看这事儿方便不？哎呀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哎呀，那就这定了啊！你回来我不能让你白来，我给你准备点礼物。咱长白山呐，现在有3宝，人参、矿泉还有松花砚，你把那砚台拿回去画画写字，老漂亮了啊！那个对，还有个事儿啊，吉祥菜馆有个老板叫文松，你熟不？就是那个从吧台飞出来给你夹菜那个。谁呀？什么松？哎呀，不认识。啊，那行了，回来见啊！你认识那个是李玉刚吗？欧阳，哎，那我可能记错人了，我认识那个不是吕玉刚，是谁呀？他叫李玉盆。李玉盆，那也不是文艺界的，听着好像是洗浴界的。是，哎，好啊，完了，哥，生气了，他不能上后面拿啥家伙吗？他哪有那刚啊？他顶多就一声呐喊。呀！你咋知道他能喊呢？哎呀，过去我喊的比他声还大呢。喊没用，咱接下来就让他哭，准备上大招。我啥事儿没有了？这个时候他已经在厅上了，你不用有事儿，他自己就出来找事儿了。是吗？不能。这样啊，欧阳啊，你说，你是不是还有别的事儿？没啥事儿了呀。不行，你找事儿，真没啥事儿。找，找啥？我给你找一个啊。啊你孩子办满月宴，是不是得吃饭呢？啊！别的地方别去了，就搁我这办。搁你这这样，老弟，人家你不是办满月宴吗？上我洗浴，我给你办。你洗浴里面办满月宴呢？啊，把桌子放大池里头吃啊？这样啊，欧阳，我家菜价你很了解啊。来，看着没？698一桌，今天我当哥的，我自砍一刀，398我给你，你行吗？行啊，哥。等会儿啊，你是老板，你自己砍价，那不还等于原价吗？啊，这要是砍价的话，得我们砍，是吧？你这一桌你不给到398吗？咱别这的，哎，我今天用我的人脉把你这一桌菜打到39块8，你吹吧你！你要是能砍到这个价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店给你，马上过户。饭店给我，对，你说的啊？我说的，是爷们儿不？那就是呗。想样儿好，等着啊！啊，哎，不那意思，这咋的？听不见呢？进来啊！齐步走。不是啊，1、2、1、2，立正，上，立正。你们来干嘛呀？脑瓜子嗡嗡的了吧？老陈，上。文松啊，
我今天来就想告诉你，早上那对联是我贴的。你不说拉倒，一说气我够呛啊！那什么玩意儿贴的虎了吧唧的？蛇呢？就因为没有蛇，老陈呐、特意又跑来一趟，给你送一副新对联儿。里里外外跑2回了，这个人情值不值你送2道菜？那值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冲你啊，老陈呐、冲他我的菜我肯定不送。你挑吧。老大，选菜。选。哥，这个长白山天然矿泉人参炖鸡，这贵。这啥好，再来个铁锅炖大马哈鱼。行。哎呀，净挑硬菜是吧？哈，行。这谁呀？金牌月嫂王姐，哈哈，我不认识。你哎呀，哎呀，那刚才呀离得近，我没看出来。这离远一看，这不是金牌月嫂我王姐吗？啥时候来的？等等，别整那没用的。你刚才给人打了个电话，人家给你便宜了2000块钱，人家给你这么大面子，值不值3道菜？他的武力就值3道菜。你这么的，我送了，给他送。大哥选菜，送了。来，那这个杀猪菜一个，红烧狮子头，农家铁锅炖，这仨。文梅啊，看看你老叔吧。叔，不是大侄儿，你来这凑什么热闹？回去上班去。我哪有班了，叔啊？这咋的了？一个电话说找人脉挺我当经理，侄儿现在让人给听了。叔啊，你快给我树林老叔赠几个菜，让他给我求求情吧。一份工作，值不值4道菜？值。大侄儿啊，老叔对不起你，我委屈呀。选菜，那个酸菜炖鱼排骨，锅包肉，这4个菜行。还剩1道菜，正好39块8。这个面子我给你啊，欧阳，咱的事儿就在这儿办哦。一桌按39块8元套餐，来，行，要不欧阳也是我哥们儿，那我就这个价给你。你说吧，你几桌？50桌。我的天哪！Oh my god！起来吧，别哭了，装吧，没事就找人儿。这回好了，这回饭店都没了吧？明年给人过户去吧。媳妇儿，我对不起你，饭店让我弄没了，你也别跟我过了，你快走，后边的事情交给我，我跟你拼啦！你干啥？行了呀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这个树林大哥呀，是我托欧阳老弟找来的，就想治治你这个爱找人的毛病。你找的啊？啊，怪不得呢，这么精准的定位了我的人脉。你那点人脉呀，全是我出卖的。媳妇儿，你吓死我了！行了，兄弟啊，别害怕了，饭店我不要。大哥跟你说几句啊，这个面子啊，它不是靠找人撑出来的，是吧？有些时候啊，很小点事儿，你左一圈找人，右一圈找人，反倒把事儿办复杂了，是吧？有的时候，朋友之间呢，少添麻烦，这才是最好的感情往来。对，开窍没？我都明白了，大哥。老弟，这样啊，你们今年这副对联呢，属实不太行。大哥送你一副对联，特别适合你这个饭店。好，来，请看上一联：白山松水迎四方客，高朋满座，豪爽吉林尽东北情，盛友如云。媳妇儿，你看有蛇了。蛇年大吉！等会儿，后边还有呢。还有蛇年